这样一天只吃便利店的紫色食物。到便利店啦，紫色，还是紫色。早餐，彩虹糖。哇，好多口味！不过我最喜欢吃的是这个橙子味。你们喜欢吃什么口味呢？吃什么橙子味？今天只能吃紫色。哇，葡萄味酸酸甜甜的，好好吃。这么高兴干嘛？有没有粉丝给你点小心心？你说不会就不会啊？他们就不会。宝子们，小心点起来，狠狠打同学员的脸。午餐，哇，葡萄味的饮料哎，一口气喝完。一口气怎么喝得完？还带气哎，这个。只要你一口气喝完，就有10万个宝子给你点红色小爱心。听了。宝子们，小心心。晚餐，老坛酸菜牛肉面哎，这是紫色的吗？你就吃。这不是紫色，难道是绿色吗？宝子们，你们说它是什么颜色？还想看我吃什么？告诉我。